就是一打上去，那你要怎么表示说我点它的这个动作？点它这个动作的话呢，实际上哦，这个地方它会记一下，因为在初中格叫 range，然后呢，工作表叫什么呢？对，sheet，所以你这地方的话呢，就 S H E E T 嘛，哈，记得要加一个 S。刮胡之后的话呢，它会出现一个 index，index 就是说呢，你要切到第几个？第几个工？那 data 在第几个？第一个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直接给它一刮胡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是第一种表示，哈，就是切到第一个，用数字表示。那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要换另外的方法，可不可以？其实也可以啊，你这边可以打什么呢？data，就是给它什么呢？工作表名称，这第二种方法，两种都可以，看看你的习惯哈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再一个怎么呢？点 select 啦，不过偷懒一下，你可以怎么样？点 select，好，把这边点 select。那底下的话呢，最后再把它切回来嘛，哈。所以其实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复制，好，这边把它贴上。那最后的话，切到哪一个呢？切到 test。不过有时候，如果你工作表不多的话，我是建议你用一跟二就好了，因为这样怎么样呢？程式第一个又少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又比较好记，切到一。做完之后再切到二，好，把这边把它 save 一下，来看一下。再来的话，OK 啦，这边的话呢，点下去它应该会切过去，有没有？做完之后有没有？哎，题目马上改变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？这边每一次题目都不一样，有没有？重新出题，它就会点下去之后的话呢，重新切到这边之后的话，重新跑一下乱数，那再贴过来这边。所以这我们因为这边的题目呢是根据 Latch 里面的抽题而来的，所以它就重新再跑一次，我们就重新再抽一次题了，有没有这样子？OK，那这里的话，我想你们试试看好了。刚刚的步骤的话，记得就是说呢，切到 data，好，那你们就是说呢，把这边用 range 的range 的函数呢重新跑，复制到这边来，把这边更改就好了哈。那当然，你也可以在录的时候呢，先切到这个页面，再点过来。好，那如果自己要重新撰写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在这边做程式的撰写。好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哦。